现在在荷兰省洛阳市，今天正式出发新疆西藏开搞。今天荷兰的天气特别的热，温度达到了30多度了，必须要开空调，扛不住。哎呀，这个空调真的很给力，兄弟们！一打开之后，不到2秒钟就是凉气了。出发！今天干到三门峡市。 从荷兰洛阳出发，一共是180公里不到，170多公里。今天第一天，先适应一下吧，搞起来，兄弟们！我靠，这个车好爽啊！配上空调之后，嘎嘎香。这台车我待会儿去找个地方，给它把这个玻璃膜全部给它贴一下，贴成黑色的膜，因为我里面装了空调。如果不贴膜的话，太阳晒进去，空调的制冷效果会差一点。其次呢，太阳晒进来，整个人也晒得受不了了。 现在荷兰这边的天气很热，包括我接下来到新疆那边可能会更热，必须要给它贴个膜。然后本次骑行新疆西藏，我用的是一个大洋电动3轮车，大洋 D8。这台车我目前骑了大概有20-30公里吧，整体的一个操控性确实是出乎我的想象的。因为我以前开过一台4个轮子的老头乐低速电动车，这个也是低速电动车。我一直以为所有的低速电动车跟那款都是一样的，特别的震那款车。这款车的话就不一样，前后避震。 真的是嘎嘎香，基本上只要普通颠簸路段，一点震感都没有，特别是前面避震，太香了。本次骑行新疆西藏行程大概是这么规划的：目前我在荷兰，下一个省进入陕西、甘肃、新疆，再进入西藏，全程大约15000公里左右，风雨无阻，接着干。 荷兰这个地方的天气太热了，然后今天骑行的过程当中，我是全程开空调的，但是我有点怀疑这个空调可能有点耗电，因为我听到这个机器有很大的声音，我上去给大家看一下，就在这里吧，大家感受一下这个声音。那么这个声音是个空调排气扇的声音，就散热的那个声音，但是坐在车里面的话，基本上是听不到的。 因为这个大洋3轮车啊，它的一个密封性特别好，包括门上360度都是有胶条的，所以说坐在里面骑行的过程当中是听不到这个上面的空调的声音的。距离今天的目的地三门峡还有最后的20公里了。昨天晚上可能是真的没睡好觉，加上今天的天气气温太高了，导致整个人坐在车里面的时候犯困。今天晚上好好补一觉，明天继续干到西安。